最近不是党婚大使吗？哦、oh, ，你在这一方面没关系，我帮你努力。台下有哪一些 single man 有没有？他特别喜欢混血儿。Coco 打赏。金色马甲、披风和马靴，气势登场。Coco 李玟隔九年二度攻蛋，一开场就带来三首经典快歌。嘉宾蔡依林现身，现场尖叫声几乎快要轰破小巨蛋。两大天后尬歌又尬舞，掀起最高潮。你最近不是党婚大使吗？哦、oh, ，你在这一方面没关系，我帮你努力。台下有哪一些 single man 有没有？他特别喜欢混血儿。Coco 打赏时事，希望也能帮九令找个归属，让现场笑翻。叙旧意犹未尽的两人更一起合唱了《好心情》。演唱了首首经典抒情歌，44岁的她依然保持24寸丰腰的超好身材。而李玟的老公还有张小燕、彭佳慧、黄立成、侯佩岑也都到台下欣赏，和11000名粉丝共度美好夜晚。TVBS 新闻张智贤、刘雨清，台北综合报道。